客人常常会问我说，哎，丽，到底一个婚礼我们需要多久前去做这个 planning 呢？Hello， 大家好，我是 Ellie， 你们的婚礼策划师，欢迎回到 Ellie Channel 的分享视频。那么如果说到底筹备一个婚礼要用多久的时间呢？那这个问题呢，也是常常客人常常会问我说，Ellie， 到底一个婚礼我们需要多久前去做这个 planning 呢？其实我可以告诉大家的就是，如果说你如果是自己做 planning 的话呢，那么可能你需要花蛮多时间去筹备一个婚礼，对不对？因为你要依照自己喜欢的设计、喜欢的风格，而且人与人之间的沟通，你要找到一个适合你的供应商也是需要一点时间的。那么如果说你筹备一个婚礼是自己筹备的话呢，大概是八九个月前你就好自己筹备了。但是如果说你是有一个 wedding planner 的话呢，那么你就要根据那个 wedding planner 的时间。那比方我们这样子说吧，好像我们的话呢，其实一般如果说我的客人他决定能力是蛮快的，他可以很快就决定他要哪一个供应商的话呢，通常不超过一个月我就可以筹备一个婚礼呢。那么我们才试过呢，在2019年，在两个月前呢，我的客人就找上我们说要办一个千人宴，而且在里面的 vendor 就是供应商呢，是超过30多位供应商的，是一个非常大的婚礼的筹备。那么我们在两个月里面呢，也办好了整个婚礼的筹备，而且出来的效果呢，真的是我们觉得是一个挑战，而且意想不到的。因为我们的客人呢，他会包括酒店的住宿啊，然后所有东西其实他都已经包括给他所有的来宾。那么所以我们在筹备当中呢，我们要包括的工作量呢是非常的大的。所以如果说你问我筹备一个婚礼到底要多久的话呢，我有两个选择给我的客人。第一呢，就是你的时间多吗？如果你的时间就是你有蛮多时间的，你不急的，你要每个月 plan 每个月的，那么我就会每一个月呢去让你知道你每个月的工作是什么，直到你婚礼当天。那么如果说你是很急的生意人，很忙的，或者是你工作量很大的，真的没有那个时间呢，就是每个月去为了这个婚礼而筹备的话呢，在一个月里面你就能筹备完整个婚礼，直到婚礼前你需要帮我做的就是安排你的来宾坐在哪里。那么那个时候呢，过后呢，就是所有的东西就是我们来跟你安排了。所以如果说办一个婚礼要多久，其实要看你本身要怎么样去选择。如果你有一个婚礼策划师的话，那么你办一场婚礼其实是蛮快的，蛮快呢，你就可以完成整个婚礼的过程，然后呢可以安心的去做一些筹备，比如说学一下跳舞啊，比如说去学一下唱歌啊，还是一些表演的。那今天的分享呢，希望能够帮助到大家关于这个筹备一个婚礼到底需要用多久的时间哦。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那谢谢大家。